我们这是属于是一个宅，我们是一个农村的地方。我们旺季的话呢，能卖3000多碗。最早是我们一间牛毛毡搭的棚，这以后呢四面碗搭的棚。我们是从一间大棚开始做到现在。大家好，我大鹏，今天我们又来到了河南这个地方平顶山夹县，这个地方叫总头镇。在总头镇啊，是咱中国饸饹面的发源地。在这边，今天我们来的这一家店，在当地啊也是干得非常的出名，并且在一个乡镇上每天能卖个几千万。走，咱去看一下，怎么样，好不好吃啊？好吃。你好，阿姨，咱这个店干了有多少年了？我们干了30多年了。我们是从1988年开始。我们原来是手工和面，以前是压井压的水，压井压的水，一个机压的挤出来的面，不是跟现在一样都是电，我们现在都烧的电磁大锅，现在都是机械化。我们最早的时候都是，就是手工和面，笨机器跟那压井压的水，还有压挤出来的面。就是手工的是吧？我们已经干了30多年。但是人家老品牌了哈。像咱这个汤锅里边是什么？是羊肉的还是牛肉的？我们还是你这个汤子呢，按当地的口味，我们都用的全羊肉。这话一天能用多少肉呢？我们旺季的话呢300多斤，淡季的话呢200斤左右。现在的人都是喜欢优质的加肉的人比较多，吃羊肉冲汤的人比较多。像咱的面能卖多少钱一碗？咱们小碗10块，大碗11。10块11是吧？我们最早开始的时候是5毛钱一碗。我们是啊，也做得很有名了，在当地。是吗？放到头发。第一我们没文化，只能干活。这一碗是多少钱呢？这一碗是小碗，这是10块的碗。放上辣椒就可以。这是10块钱一碗的。像咱一天的花钱呢，一天能卖多少碗？我们旺季的话了，能卖3000多碗；淡季的话了，就是1000多碗，1800碗。1000多碗到底。我们这是属于是一个宅，我们是一个农村的地方。要在农村能把生意干到这个样，也算很厉害了。我们有旺季，有淡季。是我们旺季的话了，都是农忙季节，农村人地里忙了都回来吃面。我们所以说生意好。要是旺季的话，还有年前年后，这是个旺季。像你们的店在一个乡镇做的这么大，最早就是这种大店做的吗？最早是我们一间牛毛毡搭的棚，以后了四面碗搭的棚。我们是从一间大棚开始做到现在。是感谢当地政策好，所以说咱们生意能做生意吗？跟我是60后的。干啥？我们是60后的。我们那个时代，最早的时代，50后那时候不允许做生意。现在当地政策好，允许做生意了，我们辛苦的，我们也是高兴的。像这个油的话，辣椒油的话是用什么油炒的呢？咱们用的是全羊油。全羊油炒的。你看这辣椒油呢，也是按当地的口味。是。阿姨，像咱的营业时间是多长时间呢？每天？我们营业时间是，我们早上7点半准时上班。晚上10点下班。晚上干到10点，也够辛苦的哈。我们白天都一天不休息。我们是农村，是一个镇，天天都有人吃饭。必须得实惠。你看农村挣个钱不容易，一碗饭必须得吃饱。是。咱们那碗大。我张八菜啊，我张八菜。辣椒要吧。我们都是会做的小生意。有苦都有甜。我们那时候，我们那年代的人第一没文化，必须得干。我们所以说我们坚持了30多年，真是不容易。不容易。我们以前的时候手工和面，那个机器压面的时候，一碗一碗自己压。是。还不舍得使师傅，都是自己干。我们是用的1米的锅，加高的1米2。锅大，你要是如果说了客人多了，
咱们的大料一直放在锅里，咱们叫料包蒸的啊。这锅面下完再继续加水，所以说饸饹面真正和的面真正都可以呀。饸饹面是个快餐，适合上班的农村人，它非常快，对，老少皆宜，是吧？啊，是吗？再说经济实惠，辣椒要不要？来端。一大一小，小碗不放辣椒。小碗生锅，小碗没意思。看着东西。也是一大一小，也一大小碗蒸药小碗的。那咋？三碗。冲着现场啊！要辣椒不要糖？好，这一碗够实惠的哈，阿姨哈。实惠实惠。三碗，三个人吃。哦，五个人吃。好，把肉都挑了给孩子吃了，这是哈。啊，你不吃肉给孩子吃了。不吃不吃是舍不得吃吧？就带着孩子。我哦，大叔，你经常过来吃吗？啊，经常吃。哦，你就是本地的还是从外地过来的？本地的。只要是抽空就来。啊，就活都来，咱们这一放假都来。哦，放假就来是吧？星期天嘛，反正星期天就过来吃。整体实惠，老板态度可好？老板态度也好是吧？是。看这一碗多实惠吧。哎呦，好。大叔，好饭量哈！看看，这是小碗的，看看这个量实不实惠？10元一碗。我们点了一份这个饸饹面，它上面放的这种辣椒油超级多，这都是小碗，10块钱一碗。看一下这个量。刚才我采访了这个一个阿姨啊，他们是一家五口来吃，要三碗分开吃就能吃得饱。看这一碗，看这牛肉，兰州拉面要学习一下了，这应该是兰州拉面学习的榜样了。像他这个羊油啊，他这个面的辣椒油啊，是用的羊油，超级香。像他这种辣椒油啊，是辣，然后是不燥，特别的超香。看旁边的大爷，他一碗吃不完，是吧？太实惠了，是吧？像我这种啊。年轻小伙是应该没问题的，像大爷讲一碗根本吃不完，绝对是超级实惠。我今天喝这个汤，它是用羊汤调的。这人，看，来一杯他们是当地的，叫中原红可乐。这一杯敬平陵山敬嘉县的朋友。